嘎哥会一直咳嗽，是因为他胸部有积水。丝球体是肾脏里面一个很重要的构造，它的功能是避免蛋白质流失到尿液里面。丝球体肾炎就是丝球体这一个功能有损伤，肾脏就留不住蛋白质，蛋白质流失会引发的问题就是细胞里面的蛋白质不够，细胞留不住水分，水分就会渗漏出去，就会很容易身体有水肿、胸腹积水、食欲下降等等，积水就会有可能引发咳嗽等等的症状。要注意的是，这个时候猫咪的肾功能指数很有可能是正常的，像嘎哥的状况，血液检查肾功能指数都是正常，但它有测出 ALB 这一项数值是过低，这代表它体内的蛋白质过低。内科医师就建议去做尿液检查，有测出它有很高的蛋白尿，代表它吃进去的蛋白质它身体都留不住，然后都从尿液流失了。因为细胞里面的蛋白质不足，然后它的水分渗漏，导致它有胸部积水，最后引发了咳嗽。我有收到很多家长私信询问我，就是我家猫咪偶尔也会这样子咳嗽怎么办？个人认为是不用太担心，咳嗽不等于有可能有丝球体肾炎，因为咳嗽的原因很多啊，像是先天性的过敏、气喘或者是感冒等等。如果你家猫咪血液检查指数都正常的话，应该是不用太担心的。假设你真的怀疑它有可能有肾炎、肾病这个部分的话，也许可以去找找看内科专门的医师，然后做看尿液检查。但这完全是我个人的经验分享，就是没有任何医学根据，就是请以你家医师的建议为准。希望大家的猫咪都可以健健康康。